现在我们进到场地了，大家听一下啊，现在能不能听到它底盘的响声？这次的底盘修的挺好的。再说呢，底盘的易损件它磨损的需要更换的也不多，整体的底盘的状况相当好。现在我们在非铺装的路面上，一点响声都没有。大家仔细听啊。如果说底盘这一块没有修好，或者是底盘不好的情况下，在这种路面呢，它就是异响相当大了，到处都会响，叮当叮当的乱响。我们就去对面的那个坡试一下，它的动力。因为刚才在上期视频的时候呢，我不是说气门的异响它影响不到整车的工况和动力吗？我们去试一下啊。气门它是不影响车的动力的，只是说有那个异响在里面呢，难听一点而已。2.2电子四驱的一个版本，它的四驱开关呢就是在这里。等会我们把它拨到412低速四驱的这个位置上就可以了。我们来爬一下这个坡。前面有水，再冲一次。这边的路太好了，主要是这里有水，然后呢，这个车的轮胎也不是抓地力很强的那种高齿胎。我确实要走那个路线，这个轮胎太硬啊，一点抓地力都不得。我想从这边直接上去呢，那个弯太急了，转不上去。我们从这边走。动力很足的这个车。一直到现在底盘都没有任何的异响的。我们来爬这个坡啊。现在我们就从原路下坡，
抖不抖，现在都要看这个车的倾斜度就知道了。轮胎不好呢，在这些稀泥地里面是最头疼的事情了。我再冲一次啊，只能靠冲刺这个。动力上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刚才我们爬那个坡，还有过那个稀泥路的时候，只是说这个它不行，都已经变成那个光头强了，太滑了，什么摩擦力都没有了，胎花都已经平掉了。如果说在胎花的齿还在很深的话呢，这个车还要更轻松。过稀泥潭那边，这个坡说陡还是挺陡的，主要是又陡，然后呢又有交叉轴，很复杂的一个路况。2.2的一个动力，它能够在这种路上脱困出来也算不错了。这就是当发动机气门有异响时候，它的一个动力表现。其实呢它是不影响的，只是说声音稍微有一点难听。但是呢，接下来我会把它给处理好掉，就是它气门的响声，只换一套液压的气门组件顶筒就可以了。换那个花不了几个钱，也就是300多块钱就换好了。整车的底盘状况没有什么异响，我们能够在这种非铺装路面上，在4层试驾的时候拍的视频呢，大家可以听到那个声音的，没有什么异响，市区正常。好了，我是彩铃车世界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继续给大家推出更精彩的内容。大家喜欢我的，给我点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